咳嗽不用甘草片，记好一个土方子，止咳又化痰。不管你咳嗽3年、5年还是10年，这条内容你都要认真看，记好了以后少花冤枉钱，少遭罪。今天你能刷到，真不知道是积了多少福德才有的缘分。都说点赞是情分，不点是本分，哪怕只有一个小红心，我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你。要是方便的话，可以点我头像上的加号支持我一下。如果你的咳嗽反反复复老不好，又分不清是哪种咳嗽，你可以试试1颗大蒜拍碎，1片生姜切丝儿，1勺冰糖加300毫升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煮10分钟，放温以后喝下去，每天1碗，坚持喝3天。这个方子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不管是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还是流感后的干咳，都可以试试这个小方子来调理。你都记住了吗？